银千百两，惆怅难言，浊酒几回酿。烟雨中小巷回廊，谁抚镜坐盘烟一次回塘。轻骑薄雪须一曲离殇，日翠落许过又何妨？依稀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。烟雨沾热杯梨花脏，戏子折袖深深诉过往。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试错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。莺啼如常我情思量，连得半尺端详过平江。乌篷车摇晃玉兰烟烟，波光碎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道可道，非常道；名可名，非常名。无名，天地之始；有名，万物之母。谁？哦，别，我只是路过。那你只能做冤死鬼。冤死鬼人家不怕，但也要看姿势。而且你居然会天算之术，哼！哎呦，哎西，呀，哼！想不到堂堂江湖，掌阅乾坤无小孩，竟如此模样。不知大人为何如此看重于你？幸灾乐祸，恐怕让你失望了。臭小子，烂手！秋月，你现在怎么了？没事，刚才生气踢了一脚，脚好像伤到了，现在越走越疼。哎呀，什么事儿非得这么自残呀？上来我帮你看看。来，慢点啊。我做事情还轮不到你来指手画脚。你以为我没有发现你吗？我正愁着第二季用什么身份出现呢。既然你自投罗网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。你要做什么？我虽然隐藏在花满楼，但不代表是个两条腿的人都可以来花满楼放肆撒野。你就不怕我大人？哈哈哈，拿大人来压我。看来你来的时候，大人并不知道，你应该是大人手下的某个大人的手下，为了站稳脚跟，想记录功勋，于是你这个草包被派了出来，给我送情报。啊你，我说搜索情报也只是一提，没想到真被我搜到了。干我们这一行，密报最好的是心口相授，没有痕迹，而你却蠢到有记载。悲哀呀！此人此时看着消失，但要让他活着，什么时候我完全暴露了，可以用他的脸
再行走江湖。有人说你是死于葬花一案之中，但更多的说法是说葬花一案本就由你而起。你是谁？既然你是神捕房唯一女捕快，以你的眼光，不难看出我是谁呀。但你却又偏偏不知道我是谁。那么在我刚才的所言之中，我认为最后一个传言便是真的。何以见得？倘若你真的是神捕，你这么聪明，你完全可以不用凭空消失，但你偏偏又凭空消失，这证明你徒有虚名。难怪近年来唐内部争权堪忧。罗公子有见地，不过今日惜春甚是乏累，罗公子还是……别呀，你这是要赶我走？你要知道，在唐，这葬花一案至今都是个谜。如果我把这消息传出去的话，不知道惜春姑娘觉得如何呀？惜春对此毫不知情，罗公子还是请回吧。别呀，我这话还没说完。花满楼处于三国交界之处，这花姐也颇有厉害之处。可是这三国乃至其他国，无人不知这花满楼人多嘴杂，是一个套取情报的好地方。虽然我不知道这花满楼里是否藏着其他的有身份的人，但是如果我把你的身份说出去的话，不知道惜春姑娘觉得如何呀？那依公子之见呢？以我之见，惜春姑娘，我如此深情，难道谁让你敲门编进来的？出去！罗公子何必动怒呢？花满楼向来以客户至上，您进来这么长时间，这酒也喝得差不多了。小二是来给您送酒菜的。如果让客人自己叫，那恐怕……惜春姑娘，花姐有请，还请去再来。不行。罗公子，罗大将军，何必动怒呢？据小二所知，这闽国呀最近不太平，武官都不能离开阵营。不知道罗将军这次到我们花满楼，你是何人？本将军到花满楼是为了情报。如果罗将军是为了情报而来的话，不妨随小二移步他处说话，如何？你真的是天大的情报。来路，
请。来，说吧。小二遵命。5年前8月2日，闽国军营蹴居，再次不负众望，不足为奇，不出意外，不卑不亢的输给了吴越国。看闽国蹴居这么多年，大家都喜欢说一句话：留给罗真将军的时间不多了。可是小二却知道，每次输的原因都是因为罗将军你收取了各国寄予的银子，踢假蹴居。这要是让闽国同样喜爱蹴居的皇帝知道，不知道会如何？你是谁？闽国望天山，闻名遐迩，著名风景旅游胜地，来的人络绎不绝，可是很容易污染环境，还经常发生踩踏事件。于是罗将军你想出一个好方法：单眼皮单日游玩，双眼皮双日游玩，一单一双夜间游玩。如果是瞎子，那就梦游吧。您这一创举瞬间得到好评，可是大家并不知道，你这是为了遏制前来的游客，特意在望天山脚下开酒楼建客栈，滞留下的游客消费十分惊人，而您从中贪得90%。男人3妻4妾很正常，可是罗将军你，除了正妻是明媒正娶的，其他几位都不是，而是你强抢民女，这让城外之人无不惊叹，城里人真会玩，尤其是你，罗将军。哎呀，你快别闹了，你到底想干啥呀？你想干什么？你告诉我，你说干什么我就干什么。罗将军不必如此。那你想要什么？我给你。手咋了呀？银子、银票，我知道。这是我所有的银票，20万两。好，小二答应你，这银票我就暂且替你保管。10年之内，如果你忠君爱国，不再做坏事，10年之后你再来，我就将这银票还于你。但是，如果你一如既往，那么你懂的。你放心，从今天开始，我罗真不再是从前的罗真。你说什么，我就做什么，不让你伤心，不让你失望。好，你可以滚了。滚吧。告辞。去。唉，这就是来自西域的水晶球，可以刺杀人心的。是，就是这个。哇！可是，你说你那晚不是要暗算我，而是风太大。是啊，你那日不是说近几日会有狂风吗？让我们不要出门。哦，对。我为了验证你所说的话，就出门绕了一圈，谁知道风实在是太大了，我的毛笔直接被风唰就刮飞了，然后就把你砸下来了。我都说了嘛，你们还去。可是你为什么会天算之术？姑奶奶，我这不是一向羡慕你的神机妙算吗？我也想学学，可是这都是不外传的秘术，我怎么能学会呢？
我也就是假装的研究研究。这不，为了向你表示歉意，我特意去隔壁四大爷那儿买了这些送给你。好吧，念在你如此懂事的份上，本姑娘就不跟你计较了。不过这水晶球一直是我想买的。哎，你花了多少钱？20两银子，很值嘛。20万两。20万两？说不清道不明这纠缠，有几处雨那雪花飘，惶惶终日思，浮生半梦，如今我却红尘年了，那雨无情花淡漠年华，岁月流逝，留恋牵挂。离人笑，奄奄，有情渐变，无心插，留来恨难辨。缘来缘去，去不散心呀。过云看透，透不过红纱。踏雪寻遍，寻不见他。踏雪